哎，你站住了！呀，果然是你哈！这不是悠悠吗？啊，你咋在这儿呢？他谁啊？没事没事，不熟。我问你，昨晚是不是去酒吧了？这你都知道？哎，不是，我去酒吧跟你有啥关系？都分手了，咋还管这么宽呢？啊，是没啥关系，我开心吗？那必须的。你说你去就去吧，我也没啥资格管你，对吧？但你和我从酒算怎么回事？这分手了咋还这么小气呢？喝你点酒怎么了？啊！哟，你大方，你大方，你喝你前女友的红酒，你可真没出息，带着妞出去刷前女友的卡。我没出息，你有出息啊？啊，大半夜的还一个人，还没找对象？哎，你不会是还忘不了我吧？啊！我忘不了你，你大半夜一个人在，哎，大半夜在路上溜达，也不打个车回，真的是，你俩溜吧，我回了，拜拜。干嘛呀？啊？你干嘛？不是你先走吧，我有点事。你几个意思呀？不是你先走，先回去吧，我有点事。哼！哎，不是，悠悠，这你车？不然是你的吗？你啥时候买的？跟你分手之后了，不用再养着你，自然就有钱买车。不是，咱俩要不和好吧？就是我这次肯定会好好珍惜你的。我发誓，我以后再也不喝你存酒了，行不行？拉倒吧，你配吗你？